欢迎收看我的留学生活。美国的综合大学都是由教学楼和校园构成的，每个学校都有各自的特色，有的历史悠久，有的楼房密集。但今天我们介绍这所大学是以美丽而闻名全美， LMU 全称 Loyola Marymount University， 中文名叫罗耀拉玛丽蒙特大学。也许中国的观众往往比较了解美国的名校，如哈佛、普林斯顿、麻省理工等，可能并不知道 MU 这个位于洛杉矶最佳地段的大学。事实上 ，LMU 建校于1911年，已有百年历史。该校被评选为全美最美丽大学第七名，在洛杉矶更是数一数二。不管你是南加州大学 USC， 或者是加州大学洛杉矶分校 UCLA， 更或者是鼎鼎有名的哈佛大学，如果要去和 LMU 比校园的美丽，那会输得一败涂地。LMU 有着花园般美丽的建筑风格，每个教学楼都不是普普通通的四四方方的房子，而是一栋一栋漂亮有特色的风景屋。校园里的走道也不是笔笔直直的常规路线，时而弯曲，时而上下坡，让你在学校里行走时能感受到旅游的乐趣。每个地方，每个角落都存在着美。学校内地区与地区之间的相互映衬都做了充分的考虑，色彩、形状，所有你能看到的地方都是美丽的。到过 LMU 的人都不禁发出感叹，在美国竟然有如此美丽的大学。这已经不是一种大学的样子，而是一种仙境般的花园学校。今天我们要介绍的这位中国留学生就是在这所 LMU 大学就读商科的，他的名字叫戴明君，英文名叫 Mandy。 我当初来美国留学呢，是因为在国内我是学习珠宝鉴定设计方面的，然后爸妈希望我在当然我自己也特别喜欢这个行业啦，希望能在这个行业有特别的更深的造诣，所以来美国考 GIA 的证书。但是由于那个签证的问题呢，我就必须要再读一个学位才能留在美国工作，积累一些工作经验，所以我又选择读 MBA 专业的 marketing 那个focus， 所以才来美国的。几乎所有中国学生到美国留学都有一段国内读书的经历，有的是读过高中，有的是本科毕业。 Mandy 也一样经历过这些过程，而他自己独有的兴趣爱好就是珠宝行业，这是一个边缘性的行业，涉及的中国学生更是屈指可数，但 Mandy 就是迷上了珠宝。我在中国大学毕业以后呢，有做过一年的珠宝销售，具体工作是接待客户，然后给他们展示我们商店的产品。这所 LMU 大学规模可不简单，注册学生里本科生共有6087名，研究生2220名，以及有1236名法律系学生，能有如此数量级的大学足以说明它的实力。该校法律学院在全美极其出名，要学习法律以后想要做律师当法官， LMU 是首选。该校法律学院并不在 LMU 校园内，而是在洛杉矶市中心独立有一个校园，足以说明它的地位。 LMU 的电影学院也是相当出名，2015年全美电影学院排名第五。如果想要进入电影业，首先选择的国家就是美国，因为美国有世界最强大的电影工业，而首选的城市就是洛杉矶，因为好莱坞就在洛杉矶。 LMU 就在洛杉矶最黄金的地段，到市中心只有20分钟车程，而如果到洛杉矶国际机场 LAX 则仅为10分钟。学校拥有顶尖的影视制作设备，一流的师资力量，很多学生参加电影节并获得了奖项。 LMU 的电影制作实力在业内一直被视为强大。 Mandy 就读的是 MBA 的市场专业， LMU 该专业虽然不如法律和电影专业那么夺目，但师资力量雄厚，毕业后的就业前景一直看好。当初来美国选 marketing 这个专业呢，一方面是因为学商科的话，对之前的大学专业要求不是特别高，还有一方面是因为如果我以后要在珠宝行业发展的话，我觉得有可能自己要开公司的话，就会很需要知道一些商业方面的知识，特别是 marketing， 你要了解这个整个市场的变化和趋向，你才能更好的对以后的事业有帮助。这是 LMU 的一栋楼，
走廊两侧墙壁上陈列着历代 LMU 校友的事业成就，由 LMU 各个系的校友，其中最多的就是 Mandy 所就读的 MBA 专业。这些历史校友中，有的人成了电视台的制片人，有的人做了警察，有的人成了酒店的老板，还有的去打了棒球。美国人十分自由，学习是为了有知识，而有了知识后开始选择自己感兴趣的行业。可能是由于 MBA 专业的覆盖面很广，做什么行业都能胜任，所以 Mandy 的这些前辈们存在于美国的各行各业中。美国还有一个奇特的现象，电影电视行业招聘新人时往往更喜欢 MBA 专业的，科班出身的有时还竞争不过这些商科学生。注重头脑和阅历是美国影视行业选人的标准之一，而 MBA 专业符合了这一点。不得不提的是，该栋楼也是美国电影 Steven Jobs 的拍摄场景之一。数年前，索尼影业就选择了 MU 作为拍摄 Steven Jobs 这部电影的一个场景，来纪念前任苹果公司首席总裁 Steven Jobs。 所有刚到美国的中国留学生都面临着生活上的问题，每日三餐怎么解决，衣服上哪里洗，周末怎么打发， Mandy 一样遇到了这样那样的问题。我刚到美国其实不是很适应美国的生活，首先在交通方面，因为洛杉矶都是要自己开车，没有很发达的像上海很发达的公共交通，所以我有一开始又没有车，基本上都要朋友带我去上课呀，去超市呀，这点挺不习惯的。然后生活也不是很便利，每个地方都离得特别远，开车开半个小时都算是近的，所以特别不习惯。虽然都是问题，但 Mandy 并不认为这些是困难，恰恰相反，她是一个有想法有报复心的女生。过了一段时期考了驾照以后呢，我就尽快买车，然后在生活方面的话，饮食就学了自己做饭，虽然做的不是特别好，但是比在国内要进步很，自理能力要进步很多，然后尽量去交一些朋友呀，比如说我们小区的中国邻居啊，或者是学校的同学，都跟他们经常出去玩一玩。我在美国没有遇到什么困难是让我想要放弃要回国发展的，困难的话就比如学习方面的压力呀，或者语言的障碍，我觉得都是可以自己去克服的。自己在美国留学打工，父母在太平洋的另一边生活，两地间的沟通是必不可少的。现在已经不像上世纪80年代90年代，沟通只能打昂贵的越洋电话或者写邮件。科技发展在近20年内非常迅速，如今不光可以写电子邮件、发微信，也可以用视频即时通话，这在20-30年前是不可想象的。主要通过视频跟家里人沟通，基本上一周一次吧，就是微信的那个 video chat， 然后因为也没有电话可以打，没有 Skype， 没有申请 Skype， 所以，这是主要的方式。平时的话就短信啊、微信啊聊聊天这样。刚来美国的时候，我是会非常思念家人的，过了一阵子就好一点，习惯这边的生活了。然后，可能我从小也就是个比较独立的人吧，在小时候就是住宿的学校，所以对家人的依赖不是特别大。LMU 不光是全美第7名最美丽大学，也是美国西海岸最大的天主教大学。LMU 的前身是 Loyola 大学， Loyola 是一所男校，之后与一所女校 Marymount 进行了合并，就有了今天的这所伟大的 Loyola Marymount 大学。学校有很大的教堂，有钟楼，每个教室内都有一个小十字架挂在门上方的墙壁上。有一些教授是神父，他们的工作内容是给学生上课，当然他们都是该领域的专家。学生里也有修女，但今天的神父也好，修女也好，已经不再要求穿宗教的服装。虽然在 Loyola 与 Marymount 刚合并时，
学校里的修女都是穿着修女服上课，但今天可能你很难再见到这样的情况了，因为社会在不断的变化发展，很有可能坐在你旁边穿着牛仔裤上课的那位女生就是位修女，但如果她不和你说，你也未必知道她的身份。 LMU 现在已经接纳所有人来学习，无论你是天主教徒、基督徒、佛教徒或者是无神论者， LMU 都会接受你，学校也不会强迫你在上大学期间加入天主教，不过学校会定期寄一些天主教宣传资料给学生。愿不愿意为加入天主教听课是学生的自由，应该说面对社会需求的变化，美国的教会学校也已经有了很大的改革，成为了一个人人都可以去的高等教育学府。这里是 LMU 的希尔顿教学楼，也是 Mandy 上课的地方，因为 LMU 是教会学校，所以几乎所有的教学楼都是由天主教徒或者企业家捐赠的。这栋大楼是由希尔顿家族捐赠给 LMU 的。希尔顿酒店在全世界都非常出名，在中国很多城市都有产业，美国的大企业家往往会考虑社会效应，捐赠给 LMU 的教学楼既拉近了与教育界的关系，也在学生中树立了自己的品牌， LMU 的这栋楼就称为希尔顿楼。到美国来以后呢，就发现中国和美国学生的学习方式是有他们的差别的。首先我觉得美国人的话会更独立一点，然后思维很发散性，然后上课特别活跃，不像中国学生呢在那边坐着就是安静的听课。美国人更喜欢参与一些老师的讨论话题，然后比如说有 teamwork 的话，会发现美国人他们会喜欢聚在一起然后聊天，然后大家给大家的意见。中国学生的话就不太擅长于表达自己的想法，虽然我觉得美国人的学习效率不是特别高。在美国留学，身处美国的教室内，身边围绕着一群美国的学生，听着美国教授用美语讲课，感受和国内是很不同的。首先，这里大多数都是小班上课，所以不会有人上课睡觉，所以要是打瞌睡马上就会被发现。而美国的课并不枯燥，教授讲的都是业界最先进的理念和技术，动不动又会和学生讲一堆笑话，所以在美国上大学确实体现了上课的价值和乐趣。我觉得中国和美国学生在一起学习是有一些问题的，就可能是因为发生在我身上吧。我就不太会主动的表达我的意见，通常都是他们来问我，哎 Mandy 你有没有什么想法，我才会说，不然的话就是我只是听他们的说的想法，然后就完全不参与讨论这样。除了学习，中美学生在生活上也差别较大，美国学生普遍爱到户外玩，爱搞聚会，中国学生很多喜欢宅在家里，不大愿意主动出去社交，这一方面是语言障碍造成的，另一方面也是中国学生面对陌生的环境更会选择抱团的方式去生活。所谓抱团，就是指在美国，中国的留学生只跟中国的留学生交朋友，很少在课外接触美国朋友。长期抱团的结果就是英语始终上不去，社交能力和社会经验又极其缺乏，这其实对今后找工作是影响很大的。不过 Mandy 不同，她喜欢出去活动，她是一位比较美国化的中国留学生。我觉得在生活上的差异上，中国学生的话可能生活在我看来会没有美国学生丰富。美国学生的话放了学就会也不是放了学吧，就是放假就会出去旅游呀，或者去海边去 hiking 啊。中国学生也会，但是感觉上更宅一些，当然美国也有宅的学生了，可是他们玩起来会更疯狂一些。我周末喜欢去打球，比如说篮球、羽毛球或者桌球。平时如果不去打球，基本上都每周会去打一次。除了打球呢，我还逛街呀，跟同学朋友约出去卡拉 OK 吃饭，
或者去一趟中国超市，因为我们这边离中国超市比较远，基本上一周去一次吧。然后中国城买东西，或者很少，偶尔会去一下海边呀，这样。因为我们小区旁边有一个公园，它是有打篮球的地方的。然后羽毛球的话会去，另一个学校打，就是，SMC 打啊。然后，桌球的话还，因为学校里面没有这个桌子，所以我就只能开车开到 Venice 呀，或者中国城那边去打。很多中国学生在美国留学时学习非常刻苦，争取把每门课都拿 A， 作业要最早交，这并没有什么不对的。对于理工科的学生来说，成绩越高，你的能力也就越强，以后就业可以找到更好的地方。但对于文科生来说就没有很大的必要，与其花无比多的时间去准备作业，不如只花一部分时间去完成它，把多余的时间去做些更有意义的事情。毕竟留学是一个经历，留学的目的是就业，留学它只是一个过程，并不是留学时样样都拿 A， 人生就达到了巅峰。分数都是看不见摸不着的虚幻物质，它是对你学习能力的评价，但分数和就业没有直接关系。美国的公司在招聘员工时主要看学历和经验，如果你大学时一直有在实习，那么你被录取的可能性就大大提高了，因为你有经验，你就能更快地投入工作，你的为人处事方面也相对更成熟一些。很少有美国公司招人时会看大学的成绩，美国人看重情商多于智商，智商高的更适合搞科研，但对于普通的公司就业来说，会说话会做事就足够了。我在学校里面并不属于特别要求上进的学霸类型，主要是因为我们学校的我们专业的奖学金要求你只要在 B 加以上，所以我对自己的要求也就是到 B 加就可以了。其余的时间呢，我更愿意花在娱乐上面，比如看一些美剧啊，或者出去跟朋友玩啊，社交方面，我觉得这样让生活更丰富多彩一些，不然整天在家里读书也挺没劲的。在美国，到我觉得这样到美国来就没有意义了。我的社交面也不像一些美国朋友一样那么广泛，主要集中在中国的留学生，或者美国的同学也有，只是很偶尔的会，出来吃一顿饭或者去海边聚聚。有时候因为美国学生的话更喜欢去一些大自然的地方，但是跟中国人在一起玩的话，你就会感觉更多彩，就更适合我的玩的理念啦，会去卡拉 OK 啊，吃饭呀，然后兴趣更相近一点，所以还是跟中国人相处多。我认为美国人喜欢的那些海边呀，或者 hiking 冲浪，我觉得是挺有意义的，但是主要是我自己也不会冲浪啊，然后去海边的话去多了风景也就那样，我觉得偶尔去一下还挺浪漫的。留学如果没有全额奖学金，就需要自己支付学费。LMU 的学费在美国属于比较便宜的，一般的中国家庭还是可以承受的。一个人毕业后的发展和学校没有直接关系，和个人的能力与努力程度有关。所以，在 LMU 留学是一个非常值得的投资，因为投资成本相对较低，但毕业后的出路普遍较好。中国留学生的留学总成本等于学费加上生活费。和统一的学费不同，生活费因人而异。富二代、官二代的留学生可以纸醉金迷，每天开着超跑进出，花天酒地，不务正业。工薪阶层的孩子在美国留学，往往就会自己去打工，补贴一些生活费。毕竟父母赚钱也很不容易。可以说，在美国，中国留学生分成了两派，一派是全靠家里出钱，自己在美国挥霍无度，过着资本主义腐朽的小日子。
另一派是家里出一部分钱，自己打工出一部分钱。这两派虽然都是同班同学，但无论在中国还是在美国，过的生活都是迥然不同的。毕业后的结局差异也很大。很多时候，家里条件好的留学生找工作没有压力，找不到就会选择回国投靠父母去，而家里条件一般的留学生会非常努力地去找工作，他们中留下来的也就更多一些。Mandy 已经在美国留学两年了，今年年底他就修完全部课程可以毕业了。到美国有两个关卡，一个是进入好的大学留学，这是起点；第二个是毕业后有理想的工作，这是事业的起点。留学生能走完第一个关卡是很多的，但能不能顺利走上第二个关卡就不好说了。在 LMU 读书的学费呢，看你每学期要修多少学分，我有时候是6个，有时候是9个。一般一门课3个学分的话，大约是3-4千美金。学费肯定还是家里人支付的，我自己虽然也有在外面打工，但是一个月也就1000多块美金，所以根本没办法支持学费，只能弥补一下生活费。除了学费以外，每个月生活费分两类吧，一类是房租是大头，还有就是自己的生活方面，吃喝玩乐。房租我之前在学校附近租的那个 apartment 比较贵呢，是要一个月跟同学分下来是要1000多，但是现在为了节约钱，我就住在客厅里面了，所以是2个房间3个人住，我住客厅，所以会便宜一些，一个月就600多。我刚到美国的时候，会觉得自己一定是从事珠宝行业的呀，因为自己主要是向着珠宝专业去的，因为洛杉矶也有一个珠宝市场，我认为是比较容易找工作的。原来在经过这几年的读书呢，我觉得在美国找工作其实没有我刚来的时候想的那么简单吧，因为我在这边的 F1 签证是 marketing 的专业，所以到时候找工作呢一定要跟 marketing 相关，这是一个需要我去努力的地方，就是最好能把两者结合起来。我爸妈对我的要求是必须要在美国工作积累2-3年的经验才能回去，所以只能逼自己一把了，一定要在美国找到工作才行。 Mandy 的留学生涯已经走到了尽头，他马上就要毕业去找寻工作，也许那会是一份珠宝行业的职业，也有可能是一份和珠宝完全没有关系的普通职业。 MBA 专业的就业面很广，每个人的方向都由每个人自己决定。Mandy 还有时间去做出选择，他 LMU 的 MBA 毕业文凭给他一个敲门砖，他在美国的社交与生活经历会增加他成功的概率，接下来只要给他一个机会，他就能施展出才华。感谢您收看本集《我的留学生活》。